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王文瑶。这次维修的项目是观众朋友委托的鹏省电池兼备 HD610 外拍灯的电池，规格 14.3 伏6000 mA。故障状况，电池鼓包无法使用。造成电池膨胀有很多原因，寿命终了、过度充放电以及外力损伤都会。来看看如何维修吧。第一颗的状况，电池已经自体膨胀撑开外壳。第二颗电池蓄电力也有问题，拆开来看，果然有膨胀迹象。接着量测一下电压状况，电压都正常，表示保护电路都没有损坏。拆下来更换电池芯即可。将保护板电路移除。接着将膨胀的电池芯移除掉，剪的时候要小心，不要短路或穿刺，会爆炸起火的，没在开玩笑。小朋友在家里不要学，叔叔有练过。接着用热风枪将剩余的镍片清干净。装上新的电池芯，4颗串联，注意正负极性。将电池芯固定在串接板上。接着再焊回去保护电路。用耐热胶带做好绝缘，电池侧边也包好包满。侧边也涂上固定胶。把多余的胶擦拭清除。另外一颗电池维修方式也是一样。最后用善用电表确
确认电压。成功修复，喜欢的话麻烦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